慢性咽喉炎难缠，那是你没选对方法。咽喉炎超过3年不好的，来我这里用一个简单的方法改善多年咽喉炎。如果你愿意相信我，那就按我说的做，不让你白白花钱。试试这个咽喉炎对症小绿管独有的涂抹设计，对准嗓子天突穴，涂一涂，抹一抹，凝胶精华快速渗透进嗓子内部，真实改善咽喉炎异物感。咽干咽痒不是症状，福建李时珍集团研发，正规1类医疗器械认证，调理咽喉炎不多花钱，不遭罪，不走弯路。赶紧点击视频下方链接了解详情。嗓子再也没有清爽过了，为什么不早点试试它？不顺堂咽碘舒，止吸对准嗓子部位，一涂一抹，快速吸收，轻松调节。点击视频下方查看详情。不要等到咽喉炎无法调理才知道，原来改善起来这么简单。咽喉炎引起的咽干咽痒、嗓子肿痛、异物感、咳嗽不止，这个时候就不要乱用偏方了。我只教你一个方法，你可以在锁骨中间的天突穴涂一涂福顺堂，2小时持续改善慢性咽喉炎，每天涂一涂。现在点击下方链接查看详情。